定位板除锈，做一下喷漆修复，再更换一套金粉 V2深度清洗，再调制一下。这还是刚入手的键盘呢，看着都糟心呢。可以说儿时的梦想呢，就差它了。之前粉丝就在海鲜淘了一把 OG80，到手之后呢，瞅着外观是挺板正，但是万万没想到内部的情况是翻车了。轴体呢是用的快银，检测之后呢，有几颗轴已经失灵了，而且主板的 RGB 灯呢也坏了几个。最严重的就是这定位板了，通过键帽的干净程度就能感觉出来，之前是有简单的清理过，没有发现什么太多的灰尘杂质，但是板子腐蚀的情况呢就比较严重了。所以在这里提醒一下各位啊，不要光看外表，有时候也要关注一下内在，别到时候挺好的一件事，反倒让自己吃亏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开启今天的沉浸式清洗，先来看一下清洗后的效果如何吧。